人生在世，顺境与逆境总是相伴而行。俗话说，人生不得意事常八九。正如易经卦序所显现的，顺境之后必定会有逆境，这是为什么呢？一旦人们处于匹卦的环境中，应当如何应对？而匹卦又对我们有什么启示呢？台湾师范大学宗士强教授将引领我们一起感悟易经的智慧，请继续关注匹从泰来。我们看完泰卦以后，紧接着就是匹卦，这是什么道理？因为《续卦传》讲得很清楚，物不可以中通，物不可能一通通到底，它一定会受到一些障碍，故受之以匹。匹是什么意思？匹上面是一个布，下面是个口，就是我有嘴巴，我也想讲话，我就是不讲，这样就叫匹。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我们中国人跟外国人不太一样？外国人几乎就想讲什么他就讲什么，中国人不会。中国想讲一句话，他最起码想三样东西：一个，我讲的你会怎么样？我们很重视听的人的感受，你听得进去我才讲，你听不进去我根本就懒得讲，我不讲。第二个，我讲了以后你听进去的会不会产生效果？如果一次两次发现跟你讲等于没有讲，我们就叫做对牛弹琴，那我干脆就不讲。第三个就是说，我讲了以后会使得大家关系很恶劣，增加这种不良的恶果，那我又何必制造问题呢？所以中国人讲话他会想一想再讲是有道理的，就是从匹卦里面我们得到很多教训。匹就是有口不能言，言不由衷，因为我讲的上面人不听嘛，那我讲了干什么？干脆不讲好了。所以下面的人如果没有反应呢，并不是代表他们没有意见，不是。你看小孩回家特别乖，并不表示他真的乖的，他也许在外面更乖，因为他知道回来跟父母讲不通嘛，那讲不通我讲个什么？所以匹就变成闭塞不通，上情不能下达，下情无法上达，这个就叫做匹。匹卦是易经六十四卦中第十二卦，紧随泰卦之后，却与泰卦顺畅通达的寓意完全相反，象征着闭塞不通的环境。那么原本通畅的环境为何会变得闭塞混乱？又是什么原因造成有口不能言的窘境呢？通常的案例，阳爻它是代表君子，阴爻是代表小人。匹跟泰啊，两个是错卦，两个突然间君子变小人，小人变君子。所以我们一定要了解易经里面所讲的小人不是坏人，不要把小人当作坏人，那就糟糕了。小人经常是君子变的。可是你看匹卦，匹卦上面那个卦是乾卦，三个都是阳爻，那三个是小人。因为匹吧，你会居高位，你会有权有势，你会得到很多的好处，你才会变小人呢、啊、不然你有什么资格变小人呢？下面那个坤卦反而是君子。在泰的情况之下，你要君子你才会得到好处，可是在匹呢，就是小人才会得到好处，那整个大环境是不一样的。坤下他是君子的处境，他看起来像小人，他明明是君子看起来是小人，
为什么？你不合作嘛，你要退隐嘛，你不做出贡献嘛，那不是小人是什么？实际上他才是君子。而上面那三个羊爻呢，他很神气，大权在握，有权有势，而且什么事情都是他在做决定，他就像君子。实际上你深一层看，他完全是小人，他只为私，没有想到公，他只顾自己，没有顾虑到下面的感受，那这不是小人是什么？这样我们就更进一步了解到，阴会变阳，阳会变阴。同样一个人，我请问各位，他如果没有表现的是君子的样子，他起得来吗？他根本起不来的。他是君子，然后上来以后有机会才变成小人呢。我们先看卦辞：匹之非人，不利君子争，大往小来。那个匪人就是不像个人样的意思。匹里面你会发现有很多人是不像人样的，那才叫匹啊，否则就叫太的嘛。不利君子争，一般来讲正常的情况之下都是利君子争，你表现的是一个君子的样子，你重视品德修养，你还会不利吗？那不可能的。凡是走正道，凡是有君子修养的人都不利，那这一定是匹了。匹卦坤地在下，乾天在上的卦象，在大自然中也正是天在上地在下，这个卦象应当是顺应了自然的现象，却为何寓意着闭塞不通呢？卦辞中的大往小来是什么意思？大和小各代表着什么？对于我们的为人处事又有着什么样的启示作用呢？我们读易经呢，要先看卦的意思，大往小来刚好跟太卦是相反的，阳还是大，它已经走到上面了，就是快要不见了嘛。那个阳气在底下它会有作用，它会一路往上走，可是阳气到了最上面呢，它就快散掉了。小的来了，来到哪里？来到下卦，来到下卦你才有作用啊，因为意气是整个由下往上走的嘛。你看起来是小人，但是你就要内心纯正，你可以变成君子，然后上面呢走了你就接上去，一接上去下面阳气又起来，又变成太卦。所以为什么老是匹卦太卦匹卦太卦，跟每年有了正月你马上知道七月快到了，到了七月你知道明年还有个正月，这就是宇宙人生了，循环往复。所以这两个卦它这样转来去转来转去，就是告诉人你不能大意啊。我们来看看它的彖辞：匹之匪人，不利君子争。这又是把卦辞重复一遍。卦辞为什么说匹之匪人，不利以君子的正道呢？因为大往小来啊，天地不交。天地为什么不交呢？你阳的已经高高在上了，那阴的已经在底下了嘛。那阳气继续往上走，阴气继续往下走，当中是真空的嘛，沟通不了了。我们可以看到一家公司，董事长很行，总经理很行，经理也很行，高高在上，看不起底下的人。那你想想看，当科长的人心里怎么想法？当领班的人，他会不会觉得很窝囊？那工人更是混的算了嘛。所以我们好几次都讲到要以大事小。其实你要了解匹卦跟太卦，
你最好用大人跟小孩子讲话的时候那种状况你去想象，你大人很高，小孩长得矮矮的，你要跟你讲话，你眼睛始终看不到他，他只看到你的腿，所以他认为他跟腿讲话嘛，他根本不是跟人讲话嘛，他有什么兴趣？所以大人，你看到小孩，你第一个动作一定要蹲下来，你蹲下来让他看到你的眼睛，看到你的脸，他对你才有兴趣，你跟他讲什么话他才会注意听。这就是以大事小。一个总经理看到领班头都不转向他，眼睛都不看他一眼，那他跟你讲什么话？他干脆不跟你讲。那谁倒霉啊？上面倒霉，不是下面倒霉。上下不交，天下无邦也。就是如果上下不能相沟通的话，君听不到臣的意见，臣听不到老百姓的意见，这个天下就算有邦国跟没有邦国是一样的，内应而外扬。内因而外扬，你可以解释说一个人内心很消极，感觉到什么都没希望，那外面呢应付应付啊，装的好像有模有样，那都装出来的，那不会持久的。因为你的出发点就会影响到你的行为，影响到你的态度，影响到你跟外面的关系，那本来是好的也会变坏的。你看人生心情不好的时候，看到太阳也觉得哎，不像说阳光明媚，没有那种感觉。所以你看上面三个阳，如果下面是三个阴的话，这个阳呢，它的棺材也已经快要不见了。所以内柔而外刚，你看坤下就是内，它是柔，代表君子，君子很柔弱，而小人很刚强的时候，你只好委曲求全吗？那你有志难伸吗？那你还能做什么？因为整个时势是不适合你出来表现的，那你不如退隐了。内小人而外君子，小人掌到实际权力，那君子呢，他只好隐退嘛。所以就形成一个小人道长君子道消的一种脾的状况。脾卦向人们阐释了坤所代表的下级卑屈在下，而乾所代表的上级高居在上，两者不相往来，上下不通的恶劣环境。这种环境便导致小人得志，而君子却有志难伸。那么一旦面对此种状况，人们又该如何应对呢？那在这种状况之下呢，孔子就讲得很清楚，可事则事，不可事就要避。你可以做，你就出来表现，你不适合做，你就退隐了。你不要正面去跟他斗嘛，因为老天会治理他嘛。你人去跟他斗，你就是小人。你看孔子，他有一些会武功的、武艺很高强的学生，他始终没有叫他们去把那个小国打下来，我们自己称王，我在那边开学堂，他没有。他不要这样做。那大家一定会讲，那这样这个君子老是委屈，那划得来吗？那答案就说，那你干脆去当小人好了，你自己选择嘛。你不这样怎么知道你是君子呢？你连这点气都受不了，就要跟人家退，那就是小人了。那只是说一表面上是君子而已，里面还是小人呢。大象说天地不交，
就是阴阳不互动嘛，沟通不良，有话讲不通，讲了也没用。那碰到脾怎么样呢？君子以见得避难，不可容于怒。见得，见是约束的意思，压抑在心中，不敢露出自己的才华。干嘛要这样？因为你要避难嘛。荣禄是很好的事情啊。一个人要争取荣誉，一个人要有多一点的收入，你才能改善生活吧？不可。为什么不可？因为整个大环境，你一出来，你要么就是变小人，要么就是帮助小人，那更糟糕。这样各位才知道，孔子并没有说每一个人都应该很积极的，都应该很参与这个社会，他是有先决条件的。你看子路要去做官，他就跟子路讲啊，乱世你要强出头，你是很麻烦的，尤其像你这么勇敢的人死得更快，不幸而严重。好像孔子很会看相一样，那我们也更能够了解说，为什么老子老讲那些话，听起来好像很消极。老子跟孔子都是以身作则，老子他其实有很多机会，他哪里没有机会？他一看不对，他就不要。他写完《道德经》以后，他就溜之大吉的，他根本连人都不能看到，他比孔子还彻底。为什么？乱世。孔子所生存的春秋时期，小邦林立，时局动荡不安，因此孔子认为，匹卦正是告诫人们，身处乱世之时，即使才华横溢，也应该俭德，从而躲避祸端。然而，对于身处和平时代的现代人来说，匹卦对于我们的生活又有着什么样的启示呢？其实我们只要讲一句话，大家对匹卦就有很彻底的了悟了。就说这家公司的老板不像个人样，我一不说话，我辞职不干，什么我都不要了。你只要大家都这样，他老板就是空的了，公司就做不起来了，那才是彻底的，叫做去匹。一进去一看，这家公司糟糕了，这都是骗人的嘛。可是他为了要那个工资，他为了要这个职务，他就做，做到最后，老板跑掉了，因为他钱先拿的，他跑掉了，你去坐牢，那谁倒霉？你倒霉。不可容于怒，并不是说我们仇富，好像看不起有钱人，看不起这个有名位的人，不是。孔子一生呢，只有叫我们安贫，没有叫我们乐贫，没有。孔子从来不讲说啊，穷才是快乐，那是胡说八道的。因为孔子他在《礼仁篇》里面也讲得很清楚，他说富与贵是人之所欲也，哪个不想求富贵，哪个不想，不以其道得之。你如果不走正道，看大环境是不好的，你还要出来求富与贵，不足也。这种状况你待也待不下去，你待下去你更糟糕。贫与贱是人之所恶也，谁喜欢贫贱？哪个喜欢贫贱嘛？你说我们去露营，什么都不带，一天两天可以吗？啊，我们做苦行僧，那一阵子可以吗？长期下来，你连人都活不了。不要唱那个高调，不以其道得之，不拘也。如果不应该贫贱，你居然自甘，那就叫做堕落啊。自甘过贫贱的日子，这也是不对的。可见孔子他一切是说
你该有钱你就有钱，你得不到钱你要安贫，那个安是要靠自己的，靠什么？靠观念。我该得的我不得，我该得富贵的我不得，为什么？因为道不同不相为谋。道不同不相为谋，便是人们身处疲境时应当秉持的态度。可是现代生活中的种种诱惑会使人们做出错误的抉择，那么一旦顺从了疲境，帮助了小人，又会招致什么恶果呢？各位想想看，你说孔子的理想不容易实现吗？其实很容易，是我们自己不去做啊。这个为了工资，为了养家糊口，为了什么为了什么，讲一大堆，都是自己骗自己的。你会看到社会上明明大家都知道他是个大坏蛋，可是还有女人喜欢他，爱上他，嫁给他，这很奇怪，一点也不奇怪。你去访问他，你不知道你先生在社会上恶名昭彰吗？他说知道。那你为什么还爱他，还要嫁给他呢？你听听他怎么讲。他说我就是不忍心他这样坏下去呀，我想我用我的爱感动他，改变他，这才是我对社会的贡献。每个人都会替自己找理由了，没有人承认自己在做帮凶做坏事了，没有。孔子为什么直接了当的说不可容一禄？很简单呢，你在疲的环境上，你要得到人家的荣誉，你要得到好的工资，你要得到好的职位，第一个你要顺着小人，你一定要顺着小人，因为小人掌实权嘛，你不顺他，你哪里得到机会呢？第二个，你一上去以后你小心了，那些没有得到机会的小人通通嫉妒你，通通打击你，那你已经受伤害了。所以你得到上面的赏识你也倒霉，你得不到上面的赏识你就更倒霉，那你何必找麻烦呢？这样各位才知道孔子那个时代啊，有一些隐士，孔子也从来没有批评过他们，没有。孔子的学生有一天问孔子说，什么叫做羞耻的耻？孔子说，邦有道无，邦无道无耻也。国家治理的很太平，社会很安定，生活很有秩序，你找不到工作，你赚不到工资，你就是耻了，就是你的羞耻了。可是邦无道，天下大乱，你又得到好的职位，你又领到好的工资，耻也，还是耻。这样就非常清楚。太的情况之下，你要很振奋，很努力，好好出来表现一下。整个大环境是疲的，你逃之唯恐不及呀，你还在凑热闹。因此呢，孔子的学说始终是可进则进，当退就要退，就这个道理。我们把整个卦来看一看，它每一对它都是相应的。你看初六跟九四它是相应的，一阴一阳。六二跟九五也是相应的，六三跟上九它也是相应的。那既然大家都响应，为什么那么不容易谋合呢？易经六十四卦中，上下卦之间处于相同位置的两个爻，如果是一阴一阳，则被称为相应。
基友相互配合便可达到良好效果的寓意。但是匹卦中六个爻虽两两相应，却为何互不配合，最终孕育出闭塞不通的环境呢？其实用现在话来讲，只有一句话就讲完，就是权力使人腐化。各位想想看，我们在学校里面，老师都是教我们做人要规矩，做事要实在，大概没有例外的。可是你一到社会上，你整个变了。什么道理？就是你出来的时候，你总不会一下进入脾吧？不会吧？你总是态吧？然后就开始放纵自己呀、然后就不学了，就没有警觉性了。然后慢慢看到，哎，上面人过的日子很好啊，你什么都忘记了，一心一意想要往上装。可是当你撞到上面的时候，你比谁都腐化，比谁都腐败。所以君子就说，我没有得到权力的时候，我要好好修养我自己。目的是什么？目的就是说，有一天当我有钱有势有名有利的时候，我能够控制我自己不腐化。这就是先打预防针了。现在很多人说，哎呀，反正我也不是大官，我也不是大老板，我也不是怎么样，我修养那么多干什么？混混算了嘛，马马虎虎过日子的。一旦得到机会，你就完蛋了。你看《水浒传》里面那个最典型的人物就叫高俅，他本来是个小混混，谁都看不起他。有一天，他就是送东西送到一个大官的家里面，那个大官正在踢球，那个球啊就跑到他这来，他正好接起来，哇、那个动作啊，使得那大官刮目相看的、从此就飞黄腾达。可是这个时候他有时间来修养吗？他有心情来修养吗？他做坏事都来不及，还修养呢？那就完了。那完了以后，难道就没有希望了吗？只有两种希望了，一种是老天给他机会，放纵再放纵，然后到最后四个字一来，叫做恶贯满盈，就把他收走了。另外一种是要靠底下的人，这就是印度甘地所提倡的不合作主义。我不跟你打嘛，我打也打不过你嘛。这样我们才了解孔子苦口婆心劝我们要亲君子而远小人。那个远他是很和平的，我怕你，我不敢惹你，因为我惹不起嘛，我躲，我委屈一点，这才叫君子。我斗不过你啊，我跟你斗，那两个都是小人。中华民族为什么是爱好和平的？其实跟这些都有关系。太卦是短暂的，因为一到通太的以后，大家就不动脑筋了，很快就匹卦了。你看春天不做好准备，一到秋天你就完了，你冬天怎么过嘛？过不了啊。匹卦是很重要的，不要说啊匹我最好不要，因为你经常是在匹的困境里面，你能够去匹，你才能够辞太。这两个为什么既相错又相中，是有道理的，因为关系实在太密切了。匹卦告诉我们，就是说当你在行不通的时候，你最好装蒜，最好装傻，最好装愚笨，不一定聪明啊，外露不一定。所以整个的六爻也值得我们好好来看一看。我们下一次就要来谈无道则愚。谢谢。